对的，你看他就这样，就他睡不着，他就这么坐在这里。今天一整个晚上基本上都没怎么睡。我1点多带他小便一下，在门口。1点多、3点多，现在5点多，他就基本上就一开始的时候他有睡一下，然后到1、2点醒出来，就基本上都没睡，就那么坐在这里很喘，好累。这个因为灯不要对着他的眼睛，大一点亮，不然也陪不到他们。或者他就这么坐在这里喘，刚在他门口小便一下，再小两个便。我刚才3点多的时候给他吃了一点那个白色的那个药丸，躺下，他就这么坐的，坐在这里喘。好的，宝贝，你躺下睡觉觉了。那躺下睡好不好？好不好？我们躺下睡一下下啊，好吧？就感觉到他又想睡，但是他就是呼吸不顺畅，他也不睡。你躺下睡吧。他就不睡，他就这么坐，基本上坐在这。乖，睡吧，躺下，躺下，人家抱着乖躺下。我们躺下睡啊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你就感觉到他又想睡，可他就是睡不着了，很长。不要，我们睡吧啊，好不好？我不敢开灯它更亮，它就更不容易睡。就这么坐在那床。